我是赵少康，欢迎你来到 TVBS 赵康战情室。这我们现场特别来宾高嘉瑜委员、黄伟汉先生、谢龙介委员、陈以信主委、陈凤馨小姐。台股今天哇，史上这个第三大季线的第三大跌点哈，季线也被有效的跌破了哈，所以呢一下子杀了2030点，跌很重啊。说为什么呢？说是因为大陆有一个叫做长兴科技，它今天这个一上市大涨531%哦，那正式登陆大陆 A 股啊，它的市价已经立刻市值了，就超过英特尔了。它等于2间贵州茅台的酒厂，因为有一阵子贵州茅台很贵啊，哦，那个这个市值很高哈，哇，这个大家就担心。说呢，大陆已经开始生产这个半导体了啊，记忆体了啊。那然后呢，这个现在变成 A 股市值最高的上市公司，第一天开盘啊就涨了470.59，然后继续涨啊，4.7倍。对，这个趴了啊，百分比了啊。然后呢，这个募资总额也破纪录哦，那募了579.19亿。那另外呢，这个反正就是说大家认为它将来生产的这个会比较便宜哦，所以呢会直接威胁到整个这个美国甚至台湾都会被威胁到了哈。它现在全球排名第4大哦，那是今年亚洲最大的 IPO 哦，所以呢大陆主要实施晶片自主，这是黄仁勋一直警告川普说，你这样一直这个围堵他，为啥？他自己总会制造自己的。当时原子弹也是这样嘛，老美就怕大陆发展，把几个科学家都这个软禁起来好长一段时间，笔记本都给他没收，所有东西不给他，回大陆这样没几年就发展出来了。所以你去限制没有用的了，脑袋里面的东西你限制不了的啊。那所以呢，这个主要是晶片自主，大陆要晶片自主，不要受你美国的这个辖制了啊。那雅股也崩盘啊，海力士跌了11%。韩国三星杀了9%哈，所以韩国呢跌了10%，又熔断了啊，所以韩国也影响蛮大的哈。那另外呢，主要是因为大家也担心 AI 是不是有泡沫，所以呢韩国杀盘啊，然后海力士又蒸发了4700亿美元，蒸发这么多啊。那另外呢，中国还传出来说要量产 DUV 啊，那曝光机了哈，所以呢 ASML 也受挫啊。那小摩是说反应过度了，大陆这个 DUV 啊，跟那个真的荷兰那个先进还差很远了哈。然后呢，这个大家不要紧张了，好，这是情绪性反应啊。那台股呢收盘杀了2030点哈，42000点失守，所以收盘史上第3大跌点啊。然后我们看到这个台积电啊，台积电还好，还算抗跌了哈，跌了70块啊，鸿海啊跌了15块，联发科跌停板。这个台达电跌停板啊，所以呢，这个有些股市呢受到很大的这个重创啊。那另外呢，有13档的跟记忆体有关的这个，一个上午就蒸发了3400亿啊，所以呢，这个42000没有了啊。那台达电、联发科刚刚讲都跌停了啊，所以呢，这个富邦投顾的董事长陈义光说，市场有3大鬼故事啊。第一个呢，就 DUV 引起大家疑虑，长兴认为呢，这个中国可能会抢占市占率，然后呢，辉达NVIDIA 为 OpenAI 提供融资担保，担心它的现金流可能有问题哈。所以呢，到底该不该现在接？所以有钱就分批买，没钱就不要停损啊，看你到底你有钱还是没钱了哈。最怕是无量下跌啊，所以呢，分析说每天给一点希望。用个钝的刀去割肉啊，钝刀割肉割不下来，慢慢剁。我们看一下。大陆国产记忆体龙头长兴科技27号上市首日就缔造资本神话，股价从发行价人民币8.66元冲上49.5元，暴涨471.59%，市值跟着飙到人民币3.28兆，一跃成为大陆 A 股新股王。本次 IPO 发行价为每股8.66元，初始发行股份数量达到66.88亿股，发行总额约为579亿元。
长兴科技惊人市值不只相当于2个贵州茅台，还超过美国晶片大厂英特尔，带动大陆创业板27号上涨超过3%。IPO 规模同样惊人，集资金额超过人民币666亿，创下 A 股新纪录。长兴科技董事长朱一鸣持股市值达到783亿元，而参与打新的 DeepSeek 创始人梁文峰也将获利8.17亿元。除了 DeepSeek 创办人梁文峰，蔚来汽车、小米创办人雷军旗下公司也都因参与投资长兴科技，上面赚进超过人民币7亿元。公司内部也同步出现造富效应，6名高层身价突破人民币10亿，至少237名员工变身千万富翁。大陆专家分析，这场资本盛宴背后是 AI 浪潮下，过去全球 DRAM 市场长期由三星电子、SK 海力士以及美光科技3大巨頭主導，而全球排名第4的長興科技則被視為大陸記憶體國家隊，有望擺脫大陸對海外企業的依賴。 삼성전자 6%, SK하이닉스 9% 폭락했고요. 코스닥도 3% 내리면서 742.13에 개장했습니다. 受美国半导体股大跌拖累，加上市场担心竞争格局生变，三星电子、SK 海力士28号开盘重挫，南韩综合股价指数也大跌超过7%，失守6300点，一度触发熔断机制，暂停交易。 一整片惨绿，投资人连言很不足。28号台股全面走跌，还越跌越深，原因就在中国 DUV 量产传闻，重击 ASML 美股的晶片股承压，雅股也崩跌，连带台股被拖累。台股盘中跌了超过1900点，创下史上盘中第5大跌点。截至11点27分，指数落在41809点，失守42000。台股要先回神，得看雅股有没有办法跌幅收敛。像28号台积电低点触及2270元，跌80块，等于短短一天蒸发2兆元市值。而截至11点27分，来到2290元。电子全指股也是一片惨绿，盘中触及跌停的有联电，还有台达电，记忆体族群也亮起绿灯，包含南亚科、华邦电、旺宏、力积电、群联，通通受影响。市场担心中国记忆体的产能啊，那技术价格的竞争一个升温所以导致涨幅较大的记忆体股近期就还是会呈现比较属于获利了结或者是融资减码。被动元件也是重灾区，尤其周3国巨就要迎接法说会，但已经有人自嘲这现形就像富士山。28号国巨、和生堂、华新科、信昌电跌停，截至11点10分前累积35家跌停。本周要关注的还有微软、Meta、亚马逊，还有苹果的财报，以及联准会利率决策跟韩国半导体股到底能不能止跌。但如果国际半导体的利空迟迟未改善，台股短线内恐怕还是会维持震荡格局。那凤兄说一个长兴，一个这个长江存储，长兴存储，长兴嘛，对，一个 DUV 就搞得这个整个雅股大乱，这个时候该进去买吗？长兴存储他自己没有做 DUV， 他做的是 DRAM， 做2个，对，然后那个另外呢是 The Information 他所做的。我同意杜金龙所说的，就是如果你手上还有闲钱的话，慢慢一点一点的减，因为它的整理时间会拉得很长。简单的一句话就是，拉多长？AI 的发展，其实我觉得那个大爆发，其实都还是一个持续性的一件事情，挡不住的一个趋势。但是呢，它的修正时间跟修正的幅度可能会比大家想象中的要来得长跟久。我不要去说点位，那么但是呢，讯号原则上就是去杠杆完成了之后，它的讯号就出现了。好，那这个部分我现在先不提。今天呢，简单来说就是。基本面、技术面、筹码面都出了问题了。好，那基本面的部分其实不是纯粹的长兴存储的问题，因为高盛也出了一份报告，认为中国大陆的记忆体呢，在2030年之前，它的产量是翻倍的。那这个产量一翻倍，那它的量又非常的大。现在美国的很多的企业又想要去买中国大陆的记忆体，当然对于全世界的记忆体厂商就会形成极大的压力，而且他们的技术上面追赶的还蛮紧的。所以长兴存储跟长江存储分别是在全世界的排名第3位跟第4位，不同领域啦，一个 DRAM 一个 NAND Flash。另外呢，就是 The Information， 这个是美国的一家科技媒体，他说中国大陆的上海微影这个电子呢，它已经在 DUV 上面有所突破，今年可以量产。当然，其实那个量很小，我也同意摩根大通的说法，就是你根本不会立刻的影响艾斯摩尔的营收，但是
当它 DUV 可以突破之后，它很多的相关的设备以及它很多的相关的进展速度可能会非常的快，因为本来外界是预期它10年才能突破，现在是不到5年的时间就有所突破，确实速度还是比外界的预期要来得快。而第3个当然就是 NVIDIA， 它的这个永动机，我们称之为循环永动机，又让大家对于就是这一些公司表面上很赚钱，但他们其实有很多的表外的债务，这些影子债务，其实按照日经新闻的评估有1.65兆，总个加起来1.65兆美元，其实是很惊人的数字。那第4个就是从上个礼拜开始，大家就已经对于那一些最上游的 CSP 厂商，像 Google 啦、Meta 啦、微软啦，然后亚马逊这些大公司，他们烧钱去做 AI 的资本支出的这些基础建设，结果烧到连Alphabet它的现金流都是负的，就你这么有钱的一家公司，可以烧这个资本支出，烧到你手上的现金变负的，所以他已经有疑虑。所以这几件事情综合起来，就形成了对于人工智慧的资本支出的疑虑。可是我还是说我的结论，我觉得基本面的部分，它可能会有一些修正的成长，就是说你最后是成长5倍、10倍还是20倍，可能会有不同的评估，可是那个成长的曲线是不会变的。好，这是我的第一个看法，这基本面。所以现在开始就把这个本益比较往下杀，这是第一个部分。第2个部分技术面，我相信今天一定有一些程式交易啊，因为深度跌破季线第3天了，而且跌幅就加大了。那程式交易当中有很多设定，在这种情况之下要卖出去的卖压一定会出现，所以这是技术面的部分。第3个部分啊，这是我今天要讲的重点，其实是筹码面的问题。大家看到韩国就觉得说，哦，你在玩高杠杆，玩成这个样子，看你看，所以弄到今年以来已经9度熔断了，对不对？好，所以你就不应该玩高杠杆。你以为台湾玩的不高吗？你以为台湾玩的不多吗？我们在节目里头多次的提醒，就是在股市里头不断的说4代同堂，甚至有人说6代同堂，什么意思呢？就是股票是用融资买的，然后呢去借房屋贷款，然后去投资，去借信用贷款去投资，再把股票拿去银行质押。这种情况难道是此刻才知道的吗？这件事情已经谈了4-5个月了，我们的主管机关是不动的哦，因为股市大涨就是正基的利多，所以就不去查。等到说呢，彭博社报道说台湾的这一种4代同堂是问题了，中央银行也动起来了，金管会也动起来了。接着看到韩国这样熔断了，吓到了啊，引发社会问题。现在开始查了，你们这里面的新闻资料没有提到，昨天金管会说要求银行跟证券的资料要互通，也就是说我不可以在你证券这边也借，然后在你银行这边也借，彼此的资料要互通，然后把你一个人的信用贷款呢，必须要有一个统整，不能够过度的杠杆。但你现在查，不是让很多之前借很多钱的人，这个时候刚好断头吗？那些人怎么办呢？那叫天不应，叫地不灵啊！就是之前觉得用杠杆的方式啊，赚钱赚得很快，可是现在断头才觉得压力大，所以我觉得筹码面的问题。所以你刚刚问我说要跌到什么时候才能接，这样就是筹码面必须要清干净。但是我会觉得在这件事情上面最糟糕的就是。这件事情的高杠杆很早就不断的在提醒是有问题的，但是我们的主管机关一路纵容，一路放任，等到韩国出了问题，才觉得台湾要小心注意的时候，对不起，很多人已经受伤惨重了。好吧，民进党一向是这个，我看他的政策就是鼓励股市涨，它就是我的政绩嘛，哈。好了，这下怎么办哈？而且新台币早盘一度重贬1.5角，达到32.4哈，所以也是这个台币也是因此呢受到影响。我们休息一下再回来。钓鱼台哦，大陆叫钓鱼岛哦，这争议蛮久了哈。北京打舆论战，宣示钓鱼岛是他的主权是他的，制作了5集钓鱼岛的纪录片，从7月27号今天开始全球开播，这个控诉日本窃占钓鱼台哦，
所以呢，钓鱼岛啊，它的五集影片啊。那另外呢，这个他这个官媒也这个说，把这个钓鱼台纪录片呢，说在全球开播，日本现有疆界图哦，那日本啊，他把这个地图啊都放出来啊，全英文纪录片，这主要是不是放给外国人听的了啊，给西方听的了。学者说，主要是指中日关系哦，说日本呢窃岛，把岛给偷了啊。那除了这个以外呢，大熊猫哦，从当时72年，中日邦交正常化哦，日本是时候，当时尼克森去大陆访问，美国到1979年才跟大陆建交，日本尼克森一访问，日本立刻跟大陆宣布建交，跟我们断交哈，非常快啊。所以在72年的时候呢，这个建交，当时呢就为了这个中日关系好。所以呢，就引进了大熊猫，哦，那但是现在呢，仙台、东京，哦，这个跟赤城，都因为中日关系现在不好，所以本来想引进熊猫都不引进了啊，哦。那原来的熊猫也还给大陆了啊，哦，所以呢，这个现在等于是没有了，清零，已经有半年都没有熊猫啊，哦。所以日本媒体也说，因为中日关系影响到地方也受到影响啊。那另外呢，大陆有个科研船到台湾东部海域调查。那说被日本这个海上保安厅跟监，你看一堆这个海鲜有没有这边研究啊？说是研究啊。那呢，《环球时报》说这是为什么到台湾东部去，就以科研为名，科学研究嘛。哦，主要是呢，这是他们叫做祖宗海，就是从祖宗就是我们的海哦，然后把最后的空白拼图把它拼起来，因为台湾的东部啊。那以前因为大家就觉得东部啊，因为是有沿岸啊等等，他现在航空母舰也有了等等，所以呢，他觉得东部他要去的啊。那另外一个母三子科研船，像是科研船，从台湾的西南也往东南走哦，所以也是绕东南啊。那另外呢，这个大陆海警船对台湾现在变成常态化巡逻哦。那美国国会下面有一个叫做美中经济与安全审查委员会，说呢，最近有一个新的叫做中国简报。说北京正在宣示它的所有权，在东部海域采取执法行动，就台湾的东部海域也是它的，所以它要去执法。看一下，中共官媒央视旗下的环球电视网制作了英文纪录片，要从中国大陆的立场来说钓鱼台。サンフランシスコ条約においても、その後のアメリカの姿勢においても、領有権、この島は日本の領有になるということは一度も言ってないんですね。访问对象包括台湾渔民，更找来30多位中外学者，期盼宣示钓鱼台是中国大陆领土，与日本无关。自己家的孩子 DNA 都认定了是自己的，他被别人改了一个名字给弄走了，你寻亲是不是要寻回来呀？1小时15分钟的纪录片，接近后面特别展示中共海警和日本海上保安厅双边的对峙。而专家认为，这时间点释出纪录片，自然是瞄准了冷淡的中日关系。北京希望透过文攻方式对外诉求主权，不过武吓和备战也没停歇，指出共军在沙漠地区打造军事和政府设施复制品，模拟攻台情境。包括 TVBS 过去就曾报道共军模拟我苏澳港，内蒙古还有2处设施模仿台北博爱特区，包括总统府、外交部和司法机关。卫星影像揭露，中共打造出日本横须贺海军基地实体模型，是美国海军在日本的重要据点。北京要强化主权声索，各类手法也有意无意持续曝光。那龙介，国际在讲话除了实力以外，基本上还要顾虑到法理。那日本最近几年对中国大陆确实有一些挑衅，尤其是台湾有事，日本有事，那弄得中日之间搞得蛮不愉快的。可是当这个事件发生以后，你再看看当时的南海仲裁，南海仲裁是把我们的太平岛啊，太平岛上面还有淡水，就界定是礁啊。但是日本呢，把冲之鸟礁啊。只有9平方公尺，不到9平方公尺是2平外呢，没个3平。他说是一个岛，那一个岛它就可以把它扩张成200海里的经济海域，就变成有40个台湾面积大的一个经济海域。我们的渔民哦，当时他们来抗议啊，
然后渔业署不理他们，他说有跟日本协商，就是一个200海里，但是你到195到200之间，那5海里你可以补了，或是你看到日本海警船你就赶快走。你知道那个大船啊要收网要多几个小时。当这些事情发生以后，大陆我们之前不是说他是战狼外交吗？他现在这2年他改了一个调性，他就跟你来一个拍电影，然后他的依据就他把2次大战以后的战后秩序也提出来了，就是日本你大概你当时讲的就是你只有北海道、本州、4国跟9州，这是你的领土，所以基本上啊，钓鱼台不是呀，日本是说尖阁诸岛。所以他会透过东京都要来买，要来设这个门牌怎么样？所以当时我们才会，我跟那个宜兰那个头城嘛，他属于头城嘛，我啊不然这船啊来个定一个头城1号的，这就是说，当我们台湾啊中华民国，你也不主张，然后巴丹湾。菲律宾竟然从巴丹湾往北划200海里，跟日本划下来的200海里重叠，刚好他们在谈就是彰化以南归，就包括西海岸、台湾海峡就彰化以南归菲律宾，彰化以北、台中以北归日本。那我们中华民国没有讲话，所以你逼着你把这个舞台，你创造一个机会，让中国大陆。他跑到东海岸来执法，他在诉求他的目的，他在跟日本抗议，也在跟菲律宾抗议。可为什么我们中华民国不能讲话呢？那如果我们从鹅銮鼻往南划，我们可以划到吕宋岛啊，对不对？我们往北划，我们都可以划到日本本土，就整个它的一个石垣岛，为了大家谈呢、啊。那你这样才是你要搞台独，所以这个就是台独主张的这些势力啊，他们为什么要去主张台湾地位未定？因为台湾地位如果定了，他采取分离主义就必须要宗主国同意嘛。他采取未定就是我是殖民地嘛，所以我可以采取自觉的方式，来主张台湾独立。一样啊！如果你要这么勇敢来主张，那你更应该守护我们中华民国的主权了。今天不是，所以你看到大陆在改变，如果他没有实力，他不会做这种改变，他也不让你国际说他是战狼。他现在拍电影，还有澎湖海战，这个他慢慢拍电影，然后他告诉大家，我是有法理依据的说辞。所以这个对我们也是一种隐形的压力。那如果你一直不愿意帮中华民国出来做这些主张，那我们的政府一点声音都没有。坦白讲，不管你最后是主张中华民国，你主张台湾独立，我告诉你，你一点点空间都没有了。因为你不要，他说他要嘛，你不讲话他讲话嘛。现在其实就这样，你不去他去嘛。来，以信兄。这个刚才龙介兄说的是对的哦，政府在东海、在南海、在台湾东部海域哦，这一些海权主张啊，可以说是相当低调的。这些年导致了我们这边权益都受损。今天在讲的这一个大陆拍钓鱼岛这个影片，我也大概看了一下，我发现它其中啊3分啊。可以说是这个史实啊，跟我们之前所讲的有类似之处，但是7分它的动机其实不一样。它很大一个部分其实是在要正当化它目前在钓鱼台海域的各种海事上面的一个行动啊。那其实它里面的一些历史史实，包含像从当时明朝的顺风相送，这个我跟马总统到牛津的图书馆亲自去看正本的。那我必须要说哈，现在它的这样的一个叙事里面，跟我们中华民国的叙事差最大的地方在哪里？差最大的地方是它里面完全没有提到中日合约了。它里面当然也提到了当时马关条约，然后日本的怯战，这个都有，我们等一下我都可以说。
但是他没有谈到中日合约，他也没有谈到后来我们怎么处理的台日渔业协定，他到最后就是变成哎呀，所以他们的海警、他们的这个民船啊，到那个地方都是正当的，这跟我们在叙事上是完全的不同。事实上，日本在这个东海这个地方啊，不管在钓鱼台的这个事情，他从1879年啊，日本在并吞琉球的时候，其实就不包含钓鱼台了，这个是他当时很清楚的一个地方。然后他到了1895年哦，等于是这个甲午战争啊，清朝的海军已经没了，他在1月的时候，他才自己内阁做秘密的会议，要去占钓鱼台设国标。而那时候我在总统府跟马总统就这个讨论过很多次，他那时候这个所谓的无主先战是不合国际法的，为什么？它是个秘密的行动，它也没有经过天皇敕令的说明，对外完全不产生国际法上的效益。然后之后，当然我们在1895年4月马关条约之后，台湾就割让了，所以是作为台湾的属岛，然后呢割让给日本。那之后呢，到1972年，日本因为后来是日本美国托管嘛，那1972年美国归还日本的时候，它的那个行政权哦，其实是包含主权。那时候美国还创造一个说法，叫做 residual sovereignty， 叫做剩余主权，说日本天皇有剩余主权，这根本在国际法上是不存在的概念，不晓得他在说什么。所以这个地方啊，其实在这个钓鱼台的这个主权上面啊，到我们后来在中日合约的时候，其实我们有一段新的很多的一些论证，那这个都是我们中华民国拥有这个钓鱼台的主权论述，而这一些论述从民进党执政以后，直到现在10年来，东海也不讲，然后呢，这个南海、南沙太平岛他也不讲，然后也不去。刚才龙介讲的，在台湾东部海域的这一些地方，其实在台日渔业协定里面，8重山以南海域列为第2阶段的谈判对象，结果到现在有谈过没有？完全没有谈，政府好像完全忘了这些事情一样，故意忘的了哈。基本上呢，其实这应该叫马英九出来讲。马英九他大学的时候就很重视这个保钓。马英九的博士论文写的也是这方面的东西，所以马英九是真正的专家。我在台大跟他同学，他那时候就热血沸腾，要保钓哈，保到现在哈，这个现在民进党政府不保了，一副根本完全不讲话，你不讲话，人家就讲话。假如说你不讲话，人家也不讲话也就罢了，你不讲，老公就会讲嘛。对不对？他变成他的祖宗海，他要来这边这个说调研啊，这个意思伸张他的权利，你台湾就被包含在里面，你什么都不讲，你不是自取其辱吗？他说是他的，你说是你的，大家来吵嘛，休息再回来。